这来卡手，圣德卡装空调锂电池，灵库的。那个卡手也是空调坏了，没得救了。我拆开看了一下，换那个散热扇，不是散热片，那边老板干脆不换了，因为那个原厂的必须要换，找不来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卡手，也是装灵库的，排着队呢嘛，刚把空调送过来，空调不够货了。今天是实在太忙了，车也太多了，排着队呢，然后空调也不够货了，然后经销商帮我送货过来，没时间卸货，这几个卡友帮我在这卸货。把这几台空调全部卸出来了，这台善良卡搞定了，那台车已经走了，后面这是前2天装的，这一台是灵库白色，加一个卡尔库的5.9度电的，这个成龙和前2天那个是一起的，也是灵库加个7度5的锂电，空调搞好了，准备安排电池。最后一台车成龙 H5 的灵库加7.5路，我就不拍了，累成狗了，这东西还没收拾嘞。一片狼藉，灵库专场。